下来这位是今年进步特别大，表演方式也跟以前有很大的不同，而且演出量非常夸张，有可能是我们效果过去一段时间演出最频繁的一位演员，丰富的舞台经验啊，但是是非常年轻的一个人，让我们欢迎豆豆。豆豆今年上台好稳啊。嗨，大家好，我叫豆豆，今年25岁了。说实话，我前24年都是相当自信的一个人，心理非常健康，没有任何的焦虑，从小一直被家里人夸到大，见到亲戚朋友都是，哎，豆豆挺帅的，挺帅的吗？小伙子挺帅的，对吧？你们能感受到那种敷衍，在长辈的概念里面，你只要五官没有太大的缺陷，你不要少个眼睛什么的，你都可以不用帅这个字来形容。直到去年我参加了个节目叫超新星运动会，完了世界观崩塌了，这帮朋友真的太帅了，对吧？我就发现帅和挺帅的还是有一些本质上的区别。这个节目他会邀请很多男团的 idol 啊，小鲜肉啊，练习生啊，我呀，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混在这个里面，对吧？他们的名字你们也应该听过，像什么于晓彤、周俊伟，哇，他们那么帅，真的帅，你知道吗？打在你脸上的那种帅，吸引人目光的那种帅，就是我，就是那种帅。作为一个同性，你看了之后完全不会嫉妒，你只会觉得 OK。他好自如啊。我跟这帮朋友待在一起一个礼拜的时间，我们每天一起训练、录制、核酸检测。我一睁眼就是他们，朋友们，我都开始自我怀疑了，这个世界上只有我长成这样吗？他们不但帅，而且非常年轻。我参加这个节目的时候24岁，我觉得也还行嘛。这帮小朋友18、9岁出道了，所以他们对每一个体育项目充满热情。这个运动会我报了射箭，还有武术。武术我还选的相对简单的太极拳，说是运动会，那一个礼拜我没怎么出汗，我天天像个公园老大一样啊。来了来了，注意安全，活动开，好吧。到了最后一天，有个团体项目，接力赛跑。朋友们，我很久没有赛跑了，我已经很久没有想要用我的双腿去战胜别人了。我在生活当中什么时候会赛跑？我在地铁换乘的时候，我看见边上那个哥们走得比我快一点，你在开什么玩笑？他的表演太好了，而且我走着走着，我会突然来一个这个，你们会吗？再加速一次，这什么？这生活推了你一把 ，Come on, be quick！ 我跑第一棒。发令枪一响，我感觉身后穿过去3、4个黑影，我当时就觉得，我是在前进吗？为什么每个人离我越来越远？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样的感觉，当某一个物体快速经过你的时候，你的身体上会有一些下意识的自然反应的。我不由自主的就发出了这样一个声音，我那天像只会跑的尖叫鸡一样。比完赛，主办方也挺热情的，给我们所有人包了一次头等舱，我印象非常深刻。那次旁边坐的是彭于晏，你们有跟彭于晏坐过飞机吗？朋友们，你们知道跟彭于晏坐飞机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吗？就是你会完全忍不住想要看他。这件事情无关乎于性别，哪怕我是吴彦祖，我坐飞机的时候碰到彭于晏，我都会放下手里的行李，雷猴啊。彭先生真的长得有点过分帅气了，整一个在等待飞机起飞的过程当中，我一直在看这个男人，我连安全演示片我都没有看，我一直在看他。告诉大家一个生活当中的小常识，就是当你对某个人感兴趣的时候，你当然可以看，你记得用你的余光看，你不要瞪着人家，
哪怕我是彭于晏，旁边坐的是吴彦祖，吴彦祖一直这样啊。你嚼的这个是什么呀？益达无糖口香糖，嚼出我的范儿。兄弟，要不来两粒？也挺奇怪的，对吧？紧接着飞机起飞了，进入到了平飞的阶段。大家在平飞的时候可以做一些自己喜欢做的事儿。彭先生开始给他的朋友发语音了。我是真的没怎么见过世面，我给空姐叫过来了。我说你好，我想请问一下，为什么他可以上网？空姐也很礼貌、很小声地告诉我，先生，其实你也可以上网。那我要怎么上呢？空姐说，哦，先生，你扫前面靠背上的一个二维码就可以了。我说我没网，怎么扫这个二维码？空姐说，对，先生，所以你是在起飞前扫这个二维码。可以。我起飞前没有扫二维码，我都在看彭于晏，我连安全演示片我都没有看，所以我当时脑子里真的有个想法，要不要让彭先生给我开个热点？但是我忍住了，朋友们，我觉得明星跟超新星之间还是应该保持一些距离的。不过在我跟空姐产生这段对话的过程当中，我很明显听到彭先生发出这样一个声音，我说我没网怎么扫这个二维码？彭先生，我觉得这帮明星朋友平时压力应该也挺大，应该很久没有经历咱们正常人会经历的小困难、小挫折、小尴尬了，对不对？那么今天彭先生会不会来到咱们录制的现场呢？不可能，他抢不到观演资格。他有网他也抢不到。谢谢大家，谢谢。豆豆确实厉害，好猛啊！所以就是豆豆应该是晋级，龙哥跟小慧不好说，不好说。感谢豆豆，喜欢豆豆的观众朋友不要忘记为他投票。三、二、一。请锁票。去外面参加节目整焦虑了，回来看到这些人还焦虑吗？太过分了，就好很多了。豆豆这颜值怎么样啊？参加过是吧？哎，我觉得也还行嘛，对吧？对对对，得问这个鉴定的这个啊。我不是，我刚刚因为已经笑到不行了，就是他长得就是我刚才脑子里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一张白纸戳了两个洞，然后一个嘴巴，这一旦接受了以后他就一直在那里讲话，我就特别想笑。不是，你知道我刚刚参加过一个节目叫创，对吧？嗯，大概那个是大家认为应该长相的样子的人才能去那个节目，显然你离那个就是长相有点远。但是我觉得大家什么人呢？我就左右左，但是我觉得大家对长得帅不帅这件事情确实是有个人观点的，我觉得你长得好看。因为我喜欢小眼睛的男生，他是我的菜，他是我的喜欢的样子。你已经有猎奇心态了，因为没有，我在任何地方都说我喜欢小眼睛的。你就没跟我说过。笑，我认识这么多年了，你不相信？我第一次就说了，我说你长得最好就你眼睛。大老师对豆豆还有印象吗？我觉得冠军，我能说这句话吗？你随便。我怎么觉得他好厉害？我觉得他在台上已经感觉这人已经是大师了，一环接一环，一环接一环，太精彩了。所以我觉得。太了不起了，豆豆，我预测这回能成冠军，了不起，了不起，了不起。豆豆好像真的是今年进步最大。
方便对不起啊，小二位，确实厉害，厉害，真厉害啊。好，我们看到豆豆也获得了所有领校园的排灯20票。我们来看一下。